我生活在这样一个圈子。作为 T stage 的新人，在刚刚大合照你就直接挤上了 C 位，请问这是事先安排好的，还是你在故意炒作自己呢？我觉得认识一个人就像交朋友，是需要时间的，请再多给我一点时间，我会向你证明你误会我了。这圈子里的人总是身着一袭华美却爬满虱子的袍子，你不觉得你自己很假吗？适当的用一些人脉关系去拓展自己的资源，我并不觉得这是一件不好的事情。你拼到最后拼的就是你的实力和你的作品，你老是上一些真人秀和热搜什么的，我不觉得你可以走很远。来人啊，出事了，医生！他们经历着浮华到腐化。一个好的演员，他的价值远远不及一个小鲜肉的十分之一。既然我们这么努力都没有用的话，那你还这么努力做什么呀？因为我不想当泡沫。互相舔舐安抚，却又互相侵蚀。小红是吧？你不是小红吗？我帮你红。来过的人都说他望之极乐，入则地狱。你是一个喜欢站着活着的人，你何必再浪费时间在这个跪着生存的圈子里面再怎么耗下去呢？我从那个阳台上跳下去，我就再也不用面对这么狗血的人生了。然而这样一个地方却偏偏有着一个看似美好明亮的名字，娱乐圈。你未曾听过我的名字，但兴许可以先听听我的故事。